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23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在今日半暝台中大雅有一间偏细残旧的工厂发生火灾，有2名消防队人员不幸来死亡。南方澳大桥登记了后，总统下令交通部爱查清楚，也发现讲有当时的董事长拢无公务经验。台湾西部的空气品质变真歹，可能要等到礼拜才会变好。南方澳大桥登记已经到了第3天，也在今仔日中昼第6位的外籍渔工遗体也已经来找到了。这段时间有500多只渔船仔无法度出海，国军也伫咧透明拼出一条水路，或者渔船仔会当出港。交通部长林佳龙也表示讲，渔船仔无法度出海的损失大约是1亿2千万，会由农委会来负责超测补偿的代志。交通部也答应讲，南方澳大桥会在3日内重新来起好。宜兰南方澳跨港大桥崩塌进入第3天，酿成6死12伤。那最后一名失联的移工呢，在3号接近中午，在主航道的右侧，警消人员寻获了他的遗体。那失踪的6名移工呢，在今天全数找回。但人员将大体搬去救护车顶悬送去殡仪馆。大桥崩塌的第3天，总算找到最后一名菲律宾籍渔工的遗体了后，搜救任务也结束。飞办的意思是说，他们会集合家属跟他的亲朋好友。来这里举办一场弥撒，他们生活不好，才会出国，来我们台湾赚这个钱，谁愿意啊？国军嘛出动浦门桥透明深度水下障碍物，手术出一条12公尺长的临时水道，伫车3早起9点25分探满楼，2只小型渔船顺利驶过临时航道出海。那目前我们是没有在测量到它有进一步在倾斜的情况。那目前倾斜的这5度，它是呈现一个稳定。装备不停机，人员轮班休息的状况之下，以今天早上5点钟顺利把水下的障碍物完整的清除掉。按过临时航道满楼的时阵，水的深度敢若4公尺。宜兰县政府上大只的救难船宜安6号试行，因为船离水面上的高度有17公尺，船壳无法度通过。下晡交通部长林佳龙去现场承诺南方澳大桥要伫3天内重建完工，佮提出赔偿方案。以4天来计算他们的损失，那总计大概是1亿2千万元。有510艘的船主，可以呢符合标准来申请补偿。因为大桥顶完工的破基骨有500栋重，为着要确保渔船仔的安全，吊车嘛继续加强，互伊较载力。工程团队搁伫咧讨论路尾的拆除作业，按算伫咧11月中进前甲拆除。记者综合报道。南方澳大桥无照规定定期检查，交通部也表示讲一定爱查透透。港务公司的董事长吴宗营在今仔日也讲，港务公司确实有疏忽，也已经示透露啊。交通部长林佳龙也来同意，也发现讲港务公司过去的董事长拢无港务经验，防质疑这就是政治利益的交换。南方澳长桥以外，交通部长林佳龙早起到立法院做报告，讲会全力救灾，追求这件事无上限。现任港务公司董事长吴宗营已经口头向部长请示，林佳龙也已经同意。因为你那个没有按照桥梁的检测时间去检测，这本来就是有失误。部长，你是不是自己已经有跟部长提出口头的一个请辞？这个是不要在公开场合讲这个哈。这个我们交通部会有一个陈述啊，这个我保留一下。有跟交通部有提出，这个私下再说。这董事长一年外吴宗营，大厦研究所主修土木，是高雄第一科技大厦工程科技研究所博士，北所会台南市副市长、高雄市工务局局长、关务局中区资源回收厂厂长，学经历拢无香港的背景。港务公司2002年成立到即马，换过6任董事长，第一任萧丁混北做过高雄花莲甲贵人港务局长，2014年才被张志清出任汉阳大厦管理学院院长。正当轮替了上任的吴明坤，北做过公路总局局长；吴鸿模是出任高雄市工务局长，变成交通部长。由交通部主任王国才接代，变成吴宗营接。外界质疑2006年了的董事长拢无香港背景，是政治后写。给人家贴标签啊！事实上，我们都是政府的
一个团队，然后政府的人事安排全力以赴。对外界批评，前港务公司董事长吴鸿模讲，若是政府团队内面的一份子拢会全力来做。就交通部长林佳龙讲，港务公司伫这座事件确实有疏失，交通部已经成立调查小组，绝对严办。记者综合报道。当期的南方澳大桥，这21年来拢唔捌检查过。讲港务公司也承认讲，因用过无照规矩来做，确实有做唔对。而且港务公司伫全台分公司有几啊间，而且因管的有17板桥，内面有的桥却是从来唔捌检查过。这个台南安平港区的新港桥属于管制区，平常时无一般民众的车会当过，而且另外一条97年完工的安平下港桥是港区连外道路之一，归属伫港务公司高雄分公司的这两板桥，起好了，敢若照部用好，唔捌检测过。目前应该是没有问题，好。那未来呢？那我们也会在列入相关的相关的桥梁检测，定期来作为相关的检测。目前港务公司各有港区的17板桥，分别是嘉南分公司的台北港南码头区的连外高架桥，各有南方澳大桥。除了南方澳大桥21年无检测以外，台中分公司管的中1桥、中2桥、中南2桥嘛拢毋捌检测过。花莲分公司区内的桥梁伫103年完成，包括安门头正新出样，各有对抗压力的强度甲更紧探测。高雄分公司的德溪桥、南车联络桥，统计港务公司伫全台湾总共有8板桥拢毋捌检测过。是有持续在维持一些修复或保养，但是并没有做过系统性的这个就是由我们这个港公司或过去的这个航港局也好了主动很完整的深入的一个检测。交通部要求港务公司全面检讨检测的流程，限期3个月，甲剩落来16板桥的检测完成。因为港务公司的专业度无够，会委托予专业的单位来进行检测。针对长期的南方澳大桥，交通部认为这板桥的归属认知有侦查，会调这几年资料来甲责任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再过100天，就要来举行总统大选咯。国民党总统的参选人韩国瑜中昼时阵伫船顶召开记者会，号召伊的支持者来甲听。不过伊的副手是谁，伊拢无来正面回应。敢若讲11月初会过去拜访美国，颠倒是伫咧致辞的时阵批评伊的对手为着这个选举来甲抹黑，也强调伊家己从来就毋捌讲过歹听话。世纪启航的穿云箭。扭开弓箭，韩国瑜将传魂箭射对天顶，伫草帽化身放假甲是鲁夫的伊，用总统参选人的身份，号召支持者来收听。宣誓选战最后100天正式启航。致辞的时，韩国前顾问团的总调张善政炮火全开，讲对手为着选举铺天盖地咧甲抹黑。从来没有这几十年来选举像今年这么肮脏过，抹黑到这种程度，几乎是铺天盖地。而且是完完全全可以不顾事实的抹黑跟扭曲，从来台湾政治选举没有这么肮脏过。我们韩市长在高雄，高雄的发展要什么，中央就不给什么，而且还打压。再打压。张善政批评中央专门谈高雄作对，要反转这个局面，就要反转台湾。这次大选剩最后100天，副手的人选到底是啥人？韩国瑜再次人问，有关无正面的答复。有风声讲，韩国瑜会伫咧11月初用总统参选人的身份访问美国，国议员这期是规避总咨询，伊嘛是跟他回答讲时间也未定案。现在这个时间还没有定案，有些人在联络，有一些热心人士帮忙在居中联络，时间、计划、内容都还没有确定。韩国瑜的副手一直无定案，颠倒是和前新北市市长朱立伦的关系，看起来敢若搁进一步。因为韩国瑜竞选办公室的新增加一名发言人，就是朱立伦的子弟兵，新北市议员叶元之。只是当媒体问到叶元之和朱佩是毋是有可能的时阵，叶元之是回答讲毋捌听韩国瑜讲过。记者综合报道。香港学生去香港警察开枪弹掉，台北市长郭文哲在初二时阵也讲，意外是在所难免，也和香港政治秘书长黄之锋甲批评，认为伊是咧侮辱调情学生，爱郭文哲来回释咧。毋过郭文哲在今仔日表示讲，是媒体甲冤话，爱郑东军退出媒体，认为家己无讲毋对话。另外，也有风声讲郭台铭要甲吴敦义来见面，却因为郭党的支持者反对，暂时无要来见面。
10月初一，香港中学生去香港警察伫真近的所在来开枪。台北市长郭文泰受访的时阵表示，现场乱七八糟，加减拢会无细致来开枪，引起香港政治秘书长黄之锋的不满。伫人面前表示，这是对调查学生的侮辱，学生即马搁伫咧病院，认为郭文泰爱家己回失礼。不离个郭文泰彻查无认为讲家己讲唔对话，颠倒撒互媒体报道的问题。说很多媒体都已经变成政党的侧翼机构，你看，人人表达愤怒跟谴责。这种台湾这种媒体带风向，我还是觉得非常不屑。郭文泰直接点名董建军退出媒体是去互掠头斩尾，嘛无介意选举要到啊，一直要讲猛感的感觉。香港的问题，台湾应该思考清楚。啊，若是初日暗时过关港台变做双家母来替民众党上的候选人来翕相，啊，毋过却为伊排除列压出来立委参选人张庆祥。国民的朋友打电话给他说：“拜托，我要选举了，同选区你不要帮他找。”这个我们都可以理解嘛。郭台铭办公室是回应讲，郭台铭敢若甲认同家己理念的参选人来翕相，若是要支持台独都无可能。啊，若是前一天袁武讲要伫所落来2礼拜规划5国会，因为国会强烈反对，即马嘛暂时先停啊。他们其实还蛮担心的，然后情绪比较激动。至少有500人都已经退团了。那早上郭台铭先生知道这样的消息之后，他觉得很心疼，他也觉得很不舍。5国会可以暂时不要碰面。另外，针对韩国会，郭台铭幕僚强调讲，目前无这款的安排，而且除了南方学长桥的代志，郭台铭管1000万以外，针对台中大雅区工厂火灾有消防人员死去的代志，郭台铭是技校总会总顾问，嘛会派人去慰问。记者综合报道。香港伫咧初一有警察开枪，甲学生弹着，在今仔日法院也进行审理。调枪的学生互指控参加暴动加袭警罪，也因为香港真侪抗争，这些示威者拢挂嘴瓮甲挂头盔，警方无法度判断谁是谁。也风声讲，为着要稳定暴动，已经研究真久的宵禁令甲禁止服刑法，伫初三有团体召开记者会，希望香港政府赶紧来通过。香港反送中运动已经连续超过3个月，而且佫愈战愈烈。因为香港抗争冲突，真侪示威者挂喙暗头盔，真歹真慢，造成警方执法的困难。传出讲香港政府已经研究引用紧急法的权利，颁布禁止服刑法。初三禁止服刑法的推动组大动作召开记者会，建议讲照国外立法的案例，量查阻挡即寡暴力。見到好多嘅暴力嘅行為咧，都係由一啲無面嘅一啲嘅示威者或者我哋叫暴徒咧係去做嘅。咁呢啲暴力嘅行為咧，亦都係越嚟越無法無天。我哋唔認為，亦都睇唔到啦。你立呢個蒙面法係可以解決到而家香港嗰個撕裂，解決到而家香港嘅問題，只會將香港嘅氣氛撕裂咧係加劇去擴大，呢個係完全解決唔到問題。香港政界嘛推出講禁止服刑法，會當予特首林鄭月娥伫最近召開特別行政會議當中來通過，而且佫唔拿禁止服刑法。傳出講香港政府嘛伫研究宵禁令，認為講人減少會當降低暴力事件。香港11衝突內底，去互香港警察開槍彈到倒邊胸坎的中學5年的學生，即馬佫佇咧病院。啊，毋過去互警方控訴參加暴動、佮攻擊警察的罪，初三由沙田法院來審理。不離個香港警察向學生來開槍，已經去互質疑執法過度。根據民主黨的民調，有要7成的民眾都認為香港警察過頭使用暴力，對警察冇信心。認為警方有冇使用過分嘅武力呢？咁就表示有嘅人呢，就係68%，表示冇咧係32%，咁就即係大約7:3嘅比例。不離個香港警察最近嘛修訂定數手冊，規定警方拄到民眾對抗時陣，增加會當使用催淚彈甲胡椒彈，而且甲警棍、手榴彈、布袋彈甲水炮車，列作加傷害性嘅武器。反面派議員就反對講，警方濫使用暴力嘅狀況可能會更加嚴重。佢呢個係會俾前線嘅警務人員係有更大嘅演繹空間，去使用致命嘅武力㗎。為着要聲援反送中，香港中文大學初三有學生發起罷課遊行，要聲援伫咧示威行動當中去用掠的中大學生。中大校長段宗志嘛答應學生的要求，出現來甲學生講話。另外，美國海曼資本創辦人巴斯23是對香港的經濟提出警告，認為講對反送中抗爭變嚴重，香港的經濟狀況當在面對真嚴重的衰退，預計未來12個月會有大量的資金外移。記者綜合報道。接落來要看的有影是不幸的消息。台中大雅中和六路伫咧半暝1:45，有一間免洗餐具的工廠起大火，
有2名特殊消防队的队员谢志宏、张德嘉，夹着力道现象机对无火所在，立即要找起火点。到半暝3点22分，小队长发现讲火伤过猛，遂通知因的两人要赶紧来离开，却无甲小队长回。一直到8点半，发现因2个人遗体，而且去用物件缀掉咧，也已经死亡啊。暗暝的免洗餐具工厂，人早就下班，困眠当中，厝边先听到爆炸的声音，唰就看到工厂规个火烧。半暝1点45分，台中市大雅区中和6路的工厂火警，警消出动100多人，2名西屯特殊队员谢志雄、张德嘉，2点50分左右，摕热显像仪入火场，对还未火烧的所在入火场找找火点。3点左右，小队长发现浓烟冲出来，经呼叫2个人撤，但是无回应，发现失联。指挥官要派3组警员入火场搜救，一直到早起8点半左右，才陆续对2楼找到2个人的遗体和物件缀掉咧。无线电发现联络不到了，立即有回报我们当时的火场指挥官，从遮雨棚快速延烧到右边那一栋仓储的2楼，所以我们的同仁要往2楼，发现已经没有办法再进入了高温的状态，所以就撤出。找到2个人的遗体已经严重碳化，消防人员用接力的方式将2个人对火场救出来，列队致敬。救灾的过程跟人员抢救要救人命了，跟灭火的这个做检讨，到底当初的状况是怎么去润入做编组的？这我们做一个来检讨。殉职的2名消防员，33岁的谢志雄有2岁的后生，另外1位是32岁的张德嘉，无结婚，兄哥嘛是消防人员。下晡家属将因悲痛赶去现场招魂。免洗餐具工厂姓陈的负责人下晡出现伫现场，面对媒体并无讲话。我不接受访问啊！都2条人命了。现在在查说是违章业主的部分。规个门字形的厂房和大火烧规暝，厝尾顶已经严重崩塌。消防署统计，对民国104年到去年，已经有13名消防员抢救工厂的火警殉职，佮再加上车衫台中这场大雨，总共有15名消防人员殉职。总统蔡英文嘛要求相关的单位要全面检讨消防人员的装备佮作业程序，和执行勤务更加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大雅一间工厂伫咧半暝发生火灾，700平的厂房拢总烧了了。经过调查，才知影讲，这间免洗餐具的工厂是起伫农业区，规栋拢是违建。台中市长罗秀燕也表示讲，爱总查，也有人质疑讲，火着也未完全控制，就派消防人员去火场。台中市消防局也强调讲，一切拢有照标准作业伫咧行。伫田中的2栋铁皮厝厂房已经烧甲规拢变形，检警甲监视人员伫咧现场采证。了调查了，发现这间工厂毋但是伫咧农业区无营业登记，规栋建筑物也拢是违建。这一家工厂没有工厂登记，而且也不是临时工厂，登记也没有，也不是临时工厂，应该是盖在农地上。台中市政府的资料，大雅区中和6路的这间工厂有合法登记。建物分别是昆气公司、加百货达抓气厂，地号是大雅区树立段1229号地号，是农业区。负责人是共一人，无工厂登记列管理资料加临时登记。今年3月联合稽查发现违规，也未摆帖。商业的成立，我们都是依照就是刑事的要件只要刑事要件核备，我们一般人都会照准。如果说确认它是一个违反土地使用在农业区的土地使用的话，我们会依照都市计划法相关规定来做裁罚。比对空白图，这间工厂应该是18年4月20日后的新违建，除非是被检举有重大公安疑虑，才优先摆帖。伫台中农业区这类工厂有6000多间，验过帖敢若960间。官方讲，当地违建工厂的公安问题代价真大。要让这个违章工厂它失火了，在这边继续的烧，然后外面找不到水源，还是要选择让消防弟兄冲入一个非常危险400多度就会坍陷的火场。公民团体也提出诉求，消防法应该立例消防退票权，无人的农地违章工厂应该进行防务性救灾，
大量市政府伫咧会场也未控制，就派人入去。消防员虽然是高风险的行业，没有办法避免面对危险、面对灾害，但是这不能无限上纲。任何人的性命都应该摆在财产的面前。台中市消防局强调，规个会场的调度拢依照规范加标准做下停止，并是和第一线消防人员规个就冲入去会场，不过对外的批评也会接受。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中大雅工厂发生火灾，也造成消防队员不幸来死亡。总统蔡英文甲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讲，爱用上好的条件甲弥补，也爱针对着消防人员的装备进行检讨。另外，南方蚵仔桥登记事件也要求交通部爱查清楚，袂当暗砍任何人。台中大雅一间铁片工厂车三半暝发生火灾，造成2个消防人员不幸来死亡。总统蔡英文甲行政院长苏贞昌拢强调讲，会互罹难者家属上好的照顾甲补偿，而且嘛对所有消防员表示上悬的敬意。我也要求我们对于这次的事件整个作业的程序跟这个作业消防人员的这个装备要进行检讨。我们的消防人员英勇负责，都常在第一时间冲进火场。今天发生意外，非常不幸，我们很难过，也表示最高的敬意。苏贞昌嘛希望各界会当互消防员更加侪鼓励甲感谢，爱大家注意防火防灾。不离个最近小连续传出重大事故，宜兰南方澳大桥登起，造成2个渔工死亡，嘛标出大桥21栋拢无检测。对这件代志，蔡总统要求交通部进行调查，绝对袂暗号相关负责机关。苏贞昌嘛表示，爱记得这个驾驶有责任的，我们一定依相关调查的结果严以追究。那对于这个桥梁保养，是不是责任有疏失，也都在追究。要求我们相关的单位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提出整体的计划，那么同时也开始进行检测。若是2020选战到达100天的时间，蔡英文的副手敢就是大清掉。独派头人高宽敏进前表讲蔡赖配是有可能的，蔡英文到今甲未讲好明，佮一解讲会伫熟适当的时间提出上好的组合。现任总统也是以国政为主，这段时间会强化政策甲成绩，而且提出未来的愿景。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垦丁伫昨早起9点，有一位姓杨的教练，带着2位人客按鸟片头出海要来畅水，想袂到时间到啊，无看到因2个人收回来。海水单位也出动海面甲空中的搜救，经过12点钟，敢若找到教练。原来因3个人早就互海鹰冲刷去啊！0.78海里，持续搜寻2名失踪潜水客。海巡的船一透早继续伫个高原片海域搜救，对2号早时11点接到垦丁3个人呛水失踪，搜救行动就规暝无停。除了海巡出4架船，包括空军总队直升机甲民间渔船嘛加入协助，但2号暗时敢若找到杨氏教练。接到一艘那个舢板的船主说，在那个鹅銮鼻外有发现光点，那后来他有过去协寻，去查，发现是那个潜水的杨教练。杨氏教练互救起来时，因为身体较虚有送医，伊表示2号早下9点，伊带2名人客对鸟皮头坐船出海，到1海里外畅水，但落水无偌久，3人就互海流冲走。海巡经过伊过程看到画面，研判伊互海流带一大輪。伫個高原片东南方的1海里找到的时，已經流超過12點鐘。海象是允许的，但是因为这个猫鼻头这个海域比较水流比较湍急那水下的一个海域比较水流比较紊乱，那难度也比较高。也未找到的2个人，分别是64歲5歲台灣人，甲28歲邱姓中國人。海巡經過海流的方向，繼續往東部海域吹，希望會使伫黃金42點鐘內救到人。記者楊家川、郭建順頻道報道。中華梨林精密機械產業園區開發案，這個爭議尚無超過10年咯。環評會也在今仔日，擱再召開第4擺的初審會議。中華縣長王惠美甲地方人士要來爭取環評過關。不過由環保團體來抗議，煩惱講這個園區土地會減水，而且也會淹水。
想不到落尾审查结果是爱县政府各补资料，搁再来审一摆，也要求爱到现场看清楚。环保团体摕布条啊、抓牌啊、画口号，反对二林精密机械产业园区的开发案，认为这个土地有土木异化等等的危险。不离个现场嘛支持开发的民众，争议超过10年的开发案，宽平会初三召开第4届初审会议。对于精密机械业者，一个风飞沙那么严重，土壤异化那么严重，一淹水区，都是一个非常风险很高的。我们想，政府应该让这些业者要来投资的人知道，这个地方根本不适合来开发。环保团体认为，除了生态问题以外，精密机械产业群聚区伫咧台中甲北中华，无伫咧南中华的二林，而且中科4期还佫有500多公顷的空间，佮呼吁中华县政府应该落实北工业、南农业的发展政策。啊，毋过中华县长王惠美亲身就北来争取宽屏通过，强调讲中华人爱家己决定家己的代志，二林园区有工作机会会当互少年人转来。今仔有这个机会，我希望大家报告一下，咱这边开发这个工业区，它不是农牧用地。它也不是一般农地，农业了对生产粮食的土地根本都无去损失掉。311家所需求的面积是500多公顷哦，是比我们现在要开发的土地多2倍以上，所以不用担心它会变成蚊子园区。宽平会会后决议，地方地甲再生水的计划无交代互清楚，所以要求中华县政府甲资料保证了，再过来审。宽平委员嘛亲身去现场来勘察，甲记录的所在查清楚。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对别位啊本来的空气污染，甲中昼过后的光化作用，互今仔日的台湾西部的空气变了真歹。到下晡5点，新竹湖口也是倒红灯的急速。环保署也表示讲，伫咧明仔载甲后日，可能同款会大雾，可能要等到礼拜，东北风变搁较强啊，空气品质才有可能改善。新竹湖口的天顶规片蒙雾，民众出门都爱挂喙罨，因为空气有影真垃圾。受到境外污染的移入，除了湖口，包括云林县大溪和金门，拢已经达到红色警示。有民众开始出现过敏的反应，有人感觉骑机车伫咧路里看不清楚。就鼻子会痒啊，对，打喷嚏、咳嗽，就雾茫茫的一片，对，然后臭味是没有什么味道，那只是就是骑起来是比较不舒服。根据环保署空气品质监测网的观测，一直到下晡5点，全台湾阁是有54个测站是代表对敏感族群无健康的感染色灯号，广泛分布伫咧西半部和外岛地区。湖口对早起开始，到尾规工拢是达到红海的等级，也就是空气品质不良的程度对所有族群的健康造成危害。环保署表示，除了西南风带来境外污染移入的影响，佮再加上西半部对透早开始风速偏弱，进一步影响到扩散较歹。污染物太累积。我们的 PM2.5就是小颗粒的这个悬浮微粒呢，也在这个强的光化学反应之下它会生成所以这为什么看起来能见度特别差那因为没有风所以形成的这些粒状物 PM2.5呢，它的浓度还是有上升的这个现象。环保署表示，对天气预报来看，明仔载后日拢是东北风的天气形态，拢是对西半部扩散条件无好，都爱到礼拜东北风增强了后，中部以北的空气品质才会改善。但是伫分家以南，高雄、屏东等所在是伫咧风尾，嘛是爱注意扩散无好，造成空气品质不良。所以建议敏感族群，也是老人囡仔，对看待较歹的民众，嘛是爱减少户外活动，若是爱出门，就爱挂喙罨。记者综合报道。伫去年7月底，有平面媒体讲，台塑企业用系统伫咧变规变怪，甲空气污染的指标做手，引起众人关心。监察委员落尾去调查，发现讲台塑早就伫99年捌互桃园的环保局查到，当时环保署也发现讲空气污染的自动监测管理办法有问题，所拖到今年4月才要来修订相关的规定。监察院也对着环保署这款无要无紧的态度提出纠正。1807年7月底，有媒体报道台塑企业敢若是有系统造假、伪造空污数字。监察委员也立案调查，结果发现台塑企业员工确实长期操作感情软体，申报假的数字。有14人被司法判刑确定，并且对纳13亿5千万的空污费。同时，上载档对到99年就互桃园环保局查到，而且环保署也发现固定污染源空气污染物连续自动监测设施，实管理办法有漏洞。不过今年4月才修订相关办法，
所以监察院对环保署提出纠正。59年就已经发现这个状况啦，所以这个显然是在这个事件发生之后，他们这些违法的事项还继续存在，所以就表示说他的这个改革的不够快。监察院认为，虽然大数据员工长期操作软体申报不实数字，已经有法律判刑、对待罚金，不过无法度确保民众的健康人权。而且最近15年，地方政府因为对待控股费，和业者提8件行政诉讼，有5件和法院撤销，败诉率到62.5%。所以相关规定甲运作机制有需要检讨的所在。地方公务员他的心态是非常的积极，要去打击这些造假的资料。但中央的公务员他在做政策的拟定的时候，因为我们的调查之后，他们才说要修改 SIMS 办法。对监察院纠正环保署讲，针对过去违法的代志，环保主管机关已经加强查核，并且裁罚。在过去8年也一直检讨改进 SIMS 相关管制措施，加扩大管制对象。也伫今年4个管理办法修正发布进程，包括4遍的相关法律经修订作业，甲2遍的有个修正管理办法，要一直开专家咨询会议，加影像公听会议，并不是拢无作为，也继续真正监察管制工作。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做伙来看好真。那印尼、马来西亚最近的空气污染真严重，另外伫越南的首都河内。即对9月开始，也小连续几落天出现真侪营业有粒仔，比为世界卫生组织 WHO 的标准高出20倍，也成做全世界上歹的城市。越南首都河内最近天气真歹，来河边公园运动看风景的民众最近拢看袂远。Những cái tòa nhà cao tầng ấy, nhưng mà đến hôm nay là vào cái thời điểm này là rất là mù mịt, nhiều khi là không nhìn thấy các cái tòa nhà cao tầng nữa, mà như phủ một lớp không sương ấy. 越南上大2个城市河内加胡志明，自9月中开始 PM2.5 浓度就一直升悬，河内也搁连续几落天超过每立方公尺300微克，比越南官方标准25微克悬正多。也比世界卫生组织 WHO 标准高出20倍，是全世界空气污染上歹城市。当局伫咧催力警告，河内胡志明的空气品质已经到无健康的程度，而且这种情形也可以连续几落天，尤其是早起加半暝，民众上好是莫出门。Chúng vẫn đi tập thường xuyên mà cảm thấy cái không khí nó kiểu nó hơi bị ngột ngạt. Cái tầm buổi sáng từ 7 giờ đến 8 giờ 9 giờ thì nó còn bắt đầu nó càng ngày càng lên càng cái mức độ khó chịu. 越南政府讲，空气歹是因为最近雨少，农民季节性的火警，高烧煤炭发电，几多年来空气污染拢真严重。河内也有真侪阿门头钢铁、煤炭等工业，超过500万台奥多拜，一直拢是东南亚国家内面空气上歹前几名。记者综合报道。一台第2战时期的美国轰炸机。波音 B-17摆撒时阵，伫 Bradley 机场本地被扣落来，却来失败爆炸，上无有7个人来死亡，目前也正咧调查事故原因。美国康乃狄克州哈特福发生一件空难，一架2战时阵美军团级轰炸机波音 B-17空中堡垒，伫当地拜3早起10点左右往回布拉德利国际机场的时阵降落失败，弄到维修的设备了后导火爆炸。这件事故至少造成7个人来死亡。There were 10 passengers on that plane and 3 crew members. There are 6 survivors in various conditions of medical condition, ranging from minor injuries to a critical. We will confirm that there are 7 deaths. As again, all but 3 of those families have been notified. 美联社报道指出，这架经典轰炸机出发超5分钟，驾驶员就回报出现问题，无法度有悬升空，所以登来原本的机场，不离个煞偏离跑道，弄到杜边的设备。And so we're watching it as it was flying away from us. He wasn't really gaining altitude, and then one of the engines started to sputter. The one that's on the co-pilot side, the number 3 engine just next to the fuselage, sputtered and smoke came straight out the back. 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委员会表示，目前正在调查这件事故发生的原因。The question is how many passengers are typically allowed on these types of planes. Again, that is something we look at as part of any investigation, the weight capacity of the plane, so that's something we have to determine going forward.
根据了解，这只失事的轰炸机是民用，毋是军用的，是非营利组织柯林斯基金会的。根据基金会的官方网站，伊的目的是支持飞行机的相关活动，还有保存电视甲历史性的手工艺品活动。若是罹难者的名单是还未公布。记者综合报道。一名美国的查某警察伫去年9月，甲厝边误会做是歹人，也开枪甲弹死。经过1年的司法审理，查理也判这个查某警察无杀罪，也要关10年。不过死者的水友弟却选择甲原谅，也在这个法庭上甲伊安慰解难。I don't know if this is possible, but can I give her a hug, please? Yes. 德州达拉斯法院12位陪审团成员经过1点钟的讨论，初二最后判定5胎厝边的白人女警31岁的安博盖格谋杀罪名成立，判10档的徒刑。波萨姆的小弟布兰特协准发言，强调伊将兄哥的性命交予上帝，嘛选择原谅盖格，佮请求法官予伊甲盖格揽一个。但是死者的爸爸是伫法庭上流目屎。I'll never see him again, and I want to see him. I still want to see him. It's hard. 宣判过后，法官先甲波萨姆的乡亲揽的魂安慰，嘛揽盖格，并且送伊一本圣经。但是10档的徒刑，远远比检察官所预期的28档，也是终身监禁低真济。互死者亲戚朋友感觉真不满。死者妈妈是表示，希望达拉斯警察局爱彻底解决。 10 years is not enough. Both in John's life matter. And when there is no justice, it should never be any peace. There's got to be a better day. And that better day starts with each and every one of us. That's right. The city of Dallas needs to clean up inside. Amen. 安博盖格去年9月下班等于厝检着流产，怎像迄当阵26岁的非洲的厝边波萨姆，误认为是要来拼的歹人，当场开枪甲弹死，嘛互人认为佫是一桩牵涉到种族歧视的刑案。根据美联社上新的民调显示，55%的美国民众认为，关键会对非洲的民众过度使用武力，其中40%的民众认为种族是关键因素。波萨姆案宣判了后，大批民众伫初二暗行上达拉斯街仔道抗议司法不公平，嘛再次凸显美国社会敏感的种族问题。记者综合报道。也因为真侪人将佚佗物仔耍的枪，会改做共弹的枪，在今仔日行政议会也通过修正枪炮弹药刀害管制条例。未来若准是制造或者是贩卖用火药改造的佚佗物仔枪，刑事责任甲底线共款，拢是7年以上的有期徒刑。 这个是塑胶的，这个部分是塑胶的，这个地方是锌合金，所以呢，这个要来改造成具有打击敌火的改造手枪是不可能的。烦恼佚佗伫耍的枪去互误解，业者跳出来画完恶，强调讲因生产的枪要改造会当伤害人的枪是真恶。 业者激励用 CO2 做空气动力的佚佗枪，但内部的构造甲加枪的材质就真无同。因为最近这几年真侪件枪击案件，拢甲非法的枪有关系。行政院初三通过修正枪炮弹刀械管制条例，未来若是制造也是爱用火药的改造佚佗枪，刑责就甲一般的枪同款，也就是7年以上的有期徒刑。在枪店里面很挂的那个是标准的操作枪，击锤可以马上更换，就变成有杀伤力的一个这个改造枪了。如果你持有 已经被改造过的非制式手枪，那它的刑度就是跟持有制式手枪是一样的。根据即卖法规，装置内底有打击地火，号做模拟枪。这款枪的结构材质甲真的枪是真共款，而且会当改做会当伤害人的非法枪。所以市面上甲网络商店拢有出现这种操作枪，来方便大家买，而且价钱嘛较俗，甲真的枪无差别。 毋过，枪管内底有组体无法度来发射，原本是用来做观赏利用的，不哩阁有一寡业者会甲组体拆掉，装打击地火，改造做准模拟枪。所以，即个手法嘛，甲操作车来立管，而且提悬罚金，若是有伫卖、运输也是转让，上当会当罚150万。政府按说要加强源头的管理，不哩阁佚佗枪协会是表示，政府对模拟枪的定义要讲清楚。以压缩空气、压缩二氧化碳
电池或弹簧等低动能游戏用枪不在此限，让在第一线的远警的时候，他一看到这把枪，很容易就判定。针对外界烦恼讲修法通过了后有生存游戏的这套枪卖去用处罚，内政部强调讲唔免用火药的空气式这套枪、BB 枪拢无伫咧限制，法案卖送立法院来审议。记者综合报道。在这2年前，高雄本地真热的景点，亲像是西子湾、蛤蟆青，最近却出现讲厝拢无人要去租。当地的店头家也讲，游客减袂7成。主要原因，因讲是中国游客袂当来，以及着附近的布置地区甲游客城过去有关系。高山渡轮站对面这条路是蛤蟆青地区的上精华区域，ยัง有3间店即马要租或者是要卖。过去真侪游客西亚湾，即马不同时无啥人，因为领事馆正隔壁套店厝无够10间，就2间要卖。你从那个洞口弯过来，你看这里有没有一家在开店？没有，没有人来，谁要做生意？做生意会亏死呢。有几排厝伫咧蛤蟆青地区入口，几多年拢卖袂掉。业者讲，今年游客上最是比前2年减少7成。虽然一直拢有少年人要入来开店创业，真侪是差不多开3个月到半年，一直了冻袂掉就收起来。直接从张安库不用再走进来哈马星，然后就可以坐船到旗津去，那造成说很多的游客他就不会进来哈马星。地方认为租金无起，游客减少，把附近的布置暂时固定景点甲游客扭走才是主要原因。由议员认为高雄相关衰退有扩大。最严重就是那个崛江啦，新崛江那边，然后再往南延伸的中央商圈。还有火车站旁边的商圈，其实都还蛮严重的。人潮呢，现在都在往北高雄，在巨蛋跟这个左营车站，还有东高雄，也就是凤山站的部分，人潮都有明显的成长，大概是16%到20%。政府认为高雄人口cou的转移也是原因之一。下甲9月较到的相关6个传统市场，请学者协助规划特色港在租，也协调用国家俗的租金吸引少年人来创业，为相关带来新的特色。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彰化县内，拢总有24间的学校，外口拢有设绿桥，本地是要互学生囡仔会当安全爬过车路。不过，所有民众来发现讲，已经有几大的路桥已经出现有壁的芳，甚至是钢条拢钻出来，也烦恼讲会发生危险。伫咧上课的时间，妈妈带囡仔行行人绿桥过车路，不离个彰化市各省各小外口的这座绿桥，看起来是真危险。高新真侪所在拢害去，差不多是逐工拢会使用绿桥的民众，拢真烦恼讲会发生危险。有时候走过去就觉得说有可能，不知道会不会掉下去直接。伊这应该有遐久啊啦。那个打水的，你无看伊个碰久打水啊，遐个有空过啊。今朝来看这座绿桥，主结构已经出现真侪壁损，而且会当透过这寡壁损，伫桥顶看到下骹的车路，而且佫有一寡所在钢筋走出来，桥边的地板嘛有破去，而且佫会当看到真侪所在碰起来，有议员调检修的记录，发现讲2017年捌检测过一届，毋过后尾嘛是无进行任何检修的部分。经过了到现在已经1年半多了，这个地方都没有做任何的铺面的重整，或者是这个钢筋外露部分的补强。根据资料，这座绿桥已经使用38天，毋过却无整修过的记录。同款的状况嘛出现伫花坛、桥安国小的绿桥。议员认为相关单位行政有问题，烦恼讲会去影响到学生的安全，要求教育处爱全面清查。应该有些学生还是会走啦，我们会请学校了解一下那个路桥上面的一些状况。那我们会把这些可能需要回报的情况之后回报给我们公所或者是其他相关单位，协助做后续的处理，确保我们学童上下学的安全。彰化县教育处表示，全县总共有24间学校外口有提供予学生来通过的绿桥，毋过管理的环节算是各乡镇的市公所，会要求各校来进行较斟酌的检查。若是有安全疑虑的绿桥，教育处会回报予各公所，爱用赶紧来修理。记者综合报道。伫咧顶礼拜，伫咧苗栗的公园，有民众捡到2只石花囝。在今日透早，有民众伫湾里发现到一只拄满月的石花囝。苗栗县农业处也表示讲，若准伫野外看到石花囝，会当观察讲敢有石虎妈妈来甲伊带回去，若是需要来甲救，就爱随来通报相关单位。
目睭大大蕊，脚只边有特别的斑点。这只石花囝是吹沙早起伫咧病历管理的顶面发现，官府接到通报了，随赶到现场送予兽医师检查，确定是公的，身体正健康，差不多1个半月大。我们这边还是希望，如果有发生就是幼兽在旁边的话，可以先帮我们看一下，就是花一些时间，那检查看看他妈妈会不会回到那个当地把他带。现在会先把他的声音做一个录音，然后回播。那如果简讯相机有拍到他妈妈回来找他的话，那我们会再把这个个体放回去。苗栗县长之后将也被石虎做检查，这是10天内第2遍有民众捡到石虎囝。之后强讲，这代表保育工作有进步，希望继续做好友善环境，帮助石虎的族群。我们这几年下来保育啊，应该是受到肯定，未来能够继续的做好友善的环境，让人跟石虎做很好的一个互动啊，绝对要尽量的避免入杀。目前这只细只石虎是交予动保所人员照顾，也係伫咧发现伊的所在，怪人基因伊的妈妈转来生囡仔，那顺利上好是由妈妈带回去。如果万一妈妈若无出现，官府会继续来照顾，并且来训练，到时看是毋是有机会当来野放。记者综合报道。南投喜地的东宫社区，这几年用心地保护尾鸭的生态，今日会当看到规定的尾鸭伫咧飞。最近社区的公家庭也要翻，民众也用鸭立起嚟，用砖头上界水的鸭来做社区的看板，起一个上界有特色的公车亭。乌甲白是啦，下个规定的鸭飞来飞去咧树密，这是南投喜地乡的东宫社区。这几档推动生态保育，真正侪鸭爱食的有味的食物。100公尺的鸭步道上侪出现伫要1000只鸭。最近社区要规范这座旧的公车亭，伊嘛打算要用鸭甲田鸭，这社区的特色。来和这座亭啊改头换面。如果我们把这个本来没有一个特色的候车亭，打造成一个我们的一个孵的园区哈，用社区的特色、鸭的生态来做主题，社区的居民嘛拢做伙加入这项美化的工作，有工会使带当地居民做伙学免怎用阿妈土来立叶啊，把社区丰富的生态拢表现出来。绣上我们东光最出名的蝴蝶，还有蜻蜓，然后这个梁柱上横的，再加上东光候车亭的泥塑字样。最主要泥塑的部分就是讲，我今仔日用茶房啊，钉在茶房啊打钉打毛之后，用那个白铁线用那个依附在咱的铁板啊面顶，了后再做一个用的迄个泥塑再甲固起面顶。用茶棒、沿线来做模，再搁用阿妈头、纸浆来做通透的身体。社区居民做伙动手，打造一个有社区特色的入口，迎接哪来哪侪业啊，也搁有游客。记者综合报道。屏东大平湾的红树林湿地公园生态恢复甲真好，最近也有用古船啊游红树林的深度旅行，唔但是带你对人马，而且也带你看布袋。大家搁独木舟豆豆出发，进入红树林湿地，哪看风景哪搁船，互人心情真轻松。屏东大平湾国家风景区管理处用10多天的时间，成功复育6个人工湿地。最近开放2.5公顷的红树林湿地，搁推出独木舟深度体验，互游客唔但会使看到海茄苳、蓝里等等的事物，搁通看到岛礁。很安全的又很平静的一个水域，发展多样性的一个水域的一个活动所以今天特别就是用独木舟的方式，因为它可以透过慢游的方式来体验大鹏湾的美。大平湾特别的内海水域适合过独木舟，即马搁结合下海大桥下开红树林生态观察，实在是一兼二顾。游客嘛讲，伫遮过船啊，那像是伫国外度假共款。让我回想到好像帛琉也有红树林透过独木舟来体验，这个感觉非常相似，所以来大鹏湾好像也不用出国就可以享受那种感觉了。很舒服啊，而且不用出国就可以感受到那个很像度假的曼谷。让这边来做进驻，所以他们的场域其实是安全的，而且有非常多的这样的一个活动。大平湾管理处表示，独木舟红树林探索
水域体验等等的活动，未来会做更较完整的规划，开放多元丰富的导览，望提升地方的生态旅游价值。记者综合报道。台中雾峰朝阳科技大学伫2008年成立着动物保护社，收留一寡流浪的狗仔、猫仔。不过学校正要来起大楼，本地的饲动物的猫仔也爱跳掉。动保社也希望民众来认养，互这动物有一个掠风撇雨的厝。行到朝阳科技大学的狗寮，狗仔拢真欢喜向人塞奶。动物刷落来开始撸涂骹，整理环境，这是动物保护社成员逐工爱做的工课。已经成立11档的动保社，长期照顾学校附近的流浪狗。不过，说因为要起新大楼，爱甲狗寮拆掉，社团希望会当替狗仔找到愿意照顾因的人。把这边的校地用来做建设这样子，所以就是包括社办跟狗舍都会做拆除。那拆除之后，我们最希望的方式还是去帮狗狗们做送养，就是让收容到他们这一代为止，就不要再去做收容的动作，而且帮他们找到一个温暖的家，有一个对他们好的主人，这样对他们来说才是最好的方式。即摆狗寮收6只狗仔，社团成员逐工爱做的工课，除了摒扫、洗碗、换水，嘛爱简单训练狗仔，互因的性格较稳定。不管透风落雨，拢会有社员来遮斗3工，时间一久，嘛甲遮的狗仔培养出好感情。暑假的时候，我们也都会固定安排人力，包括这就是比较辛苦的地方，就是不论是过年还是跨年或是什么特殊的节日，基本上一定都会有人来这边做清洁，因为再怎么样，这些狗狗都是在这边，而且它们也是需要喂食，而且环境也是要清洁，所以我们就是一整年下来都是全年无休的。社长表示，学校真重视流浪狗的问题，虽然有讲要伫别位起新狗寮，不过因为新地点的位置无遐尼好，竟会变做人放杀狗仔的所在，而且长期甲狗仔关起来嘛唔好，所以希望会当用训练的方式，互狗仔变较稳定咧，嘛替因顺利找到新的主人。记者综合报道。请外国的国片返校，一声落入为金马奖12个奖项。戏肉内底的布袋戏翁仔白面教官，也叫做看尖引线的道具。做一个布袋戏翁仔的人，也就是婚林刻案仔的专家池建章。咱也做伙来看伊甲返校有啥物款精彩交流。国片返校片中有一段布袋戏翁仔白面教官，也针对新郎姑戏翁弹落去，互观众印象深刻。这阵白面教官的戏翁仔造型嘛，吸引人注意。做出戏翁仔的人，就是来自云林第一戏翁仔雕刻世家的徐建章。阑尾的地方是穿了一个真人的图来了，然后有发现说它木偶的颜色别于以往不同，白色的，因为它刚好落在那个年代的布袋戏会比较颜色比较简单，然后也为了突出那时候剧情的需要，白教官是属于比较恐怖阴险的人物啊。徐建章表示，为了要做出50年代的白面教官，条件以简单的色水来制作，大家是帽仔就做几啊件，主要是去向长辈照顾相片，以等比例来做出帽仔，就是希望布袋戏翁仔卖当不断创新和改变，和布袋戏的文化会当永续传承。能跨界跟电影做一个合作，当然是比较特别的，也能传达到我们台湾的一个国片里面有一个布袋戏的文化。徐建章就讲，较早刻翁仔只是纯粹互人来表演，但现在戏翁仔透过设计师的精心打造，渐渐成为爱布袋戏的人的收藏品和艺术品。收藏的人愈来愈多，现在嘛希望布袋戏文化不只是台湾的地方文化，嘛希望透过较侪管道来演出，走向国际舞台。记者为您报道。明仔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北部地区为23度到31度，中部地区为24度到32度，南部地区为24度到32度，东部地区为24度到31度。再来看外岛地区，为24度到32度。预估未来3天的气象。
新闻的最后也带恁来到丹麦看咱佚佗米啊乐高的展览，也感谢恁的收看，我是嘉豪，马上同一时间咱再会。